刚看了《长空之王》，超出了预期，有几点特别的好。第一是为了突出英雄人物的伪光阵，没有做的不接地气，或者让观众一看感觉就有假。这部片子反而没有。王一博饰演的角色，他是有缺点的，我们看到了他的骄傲和玻璃心。只有怯懦过，才会明白什么是勇敢；只有放弃过，才会懂得什么东西值得去坚持。就这一点说，电影将雷雨这个角色的成长蜕变写出来了。开始的时候还担心这部剧是不是以往的老套路，为了弘扬什么赞美什么，把剧情做得很拧巴。但是这个片子基本化繁为简，剧情相对简单，把几次是非实验浓墨重彩的表现拍得扣人心弦。其他跟故事主线关系不大的，能不说就不说。同时这部片子没有靠燃喊口号煽情靠演讲，但这部片子没有，整个情感表达很克制，很多时候是点到为止。比如大队长牺牲后的戏份，没有刻意去煽情，观众看到那反而能够动容。这部片子偶像明星没有出现拉垮表演，王一博的表现虽然没有胡军的出彩，但也没有明显的瑕疵。如果说无名的导演很好的掩盖了王一博作为演员的一些缺陷的话，长空之王的导演很好的突出了王一博作为演员的一些优点。王一博在剧中的表现是可圈可点的，这么优秀的王一博能在2023年搏出位吗？王一博、刘昊然、吴磊、易烊千玺、王俊凯算是95后流量明星里最受关注的5位了。易烊千玺是肉眼可见的走在了前面，率先完成了从偶像到实力转型。刘昊然靠唐人街探案爆红，但是随着唐探3和4口碑下滑，目前有冲高回落的态势。王俊凯去年虽然也出演了《断桥李归途》，但亮点不多，离一个成熟的演员的标准还相差甚远。吴磊基本还是在电视剧中发展，而王一博年初在无名中有不错的表现，顺利完成了大荧幕的首秀。现在的长空之王也给他带来了巨大变化，通过这部剧的热播，基本上是搏出位了。王一博微表情真的是天赋，太适合大荧幕了。当初无名里5人吃饭时，他左眼下眼皮抖动，那里就很绝，不注意就错过了，比咬牙脸颊上轻轻滚动的动作还要细微，太有灵气了。长空之王中戴头盔只能看到眼睛，都能让人清晰感受各种情绪的传递，真的是天生的演员，老天爷追着喂饭吃啊。这部片子难能可贵的就是让我们老百姓知道什么是试飞员这个职业，对王一博来说也是如此。他又承载了这部电影最多最重要的戏份，天上开飞机的戏份最多。可是我们看完觉得他就是试飞员，他就是空军，这背后他付出了多少努力，恐怕只有他自己知道。但是我作为观众，我想给予他肯定，他演得很棒。看到一篇长空之王的专访，里面一段话想起来就堵得慌。影片筹备期间，主创们曾去颜良埋葬的公墓去祭拜，当时去的时候还在前排，再去的时候又有很多新的墓碑了，同样都是命，希望是生命的阶梯，一层一层接立起来的。有一个评论区看到的，我孩子看完哭了好久，他说人生一定要有信仰，信仰能生出根骨，根不死魂不灭。感觉这一代孩子们比我们有信仰有根骨，这是国之幸，民族之幸。这部片子的爱国主义是随风潜入夜，润无细无声的，没有一句话在喊口号，但每一段都让人油然而生爱国情怀。这是一部真实的展现大飞机和试飞员的影片，不是科幻片，这是一部真情实感自然流露的电影，没有刻意煽情，这是一部细节满满立体展现试飞员成长的电影，值得一看，一部专业的电影。